洁微清洁，专业清洁还原最初洁净。洗衣机水塔屋顶最难搞的脏污，统统解决。满是污垢的洗衣机槽，你的衣服真的洗干净了吗？内槽深度清洁洗衣，不再越洗越脏。脏污堆积的水塔，水塔不吸水，干净的老吗？清洗后，水塔焕然一新，干净透明，用水更安心。满是灰尘的屋顶，你的屋顶还能认出来吗？烈日下，师傅高空作业，水枪开喷，认真清洗，红砖色回来了。清洗后，整片屋顶焕然一新，震撼对比，房子像换新的一样。洁微清洁，专业到位，赶快预约，还你真正洁净。